everybody say hello. Good morning, everybody. Yeah, we're in the Sheldon 海客频道. Okay, everybody just happy to be there. We will go to Stanley Park today. And we have will be a very good one-day trip, all right? Yes. And let me introduce you guys, okay? Okay, this is Joyce. Joyce and their parent, okay. Mr. Lee here. What's your name? Ed. Okay. And this is Mrs. Ling, okay. Hi, how are you? And this is Jose. That's Jose, my son-in-law, and my daughter, okay. Joanne. Okay, everybody here. And don't forget, like, comment, and subscribe. Oh, that's good. That's good. Okay, thank you, Jose. Yeah, we'll see you later. Bye bye. 哎对，哎这边。呀。Hello， 好，我们就是到 Sky Train 的 station， 我们今天又要到downtown去，然后我们今天去有一个地方是温哥华最有名的 Stanley Park， 算是这边的旅游胜地了。我们又来到的 Waterfront Station，OK， 这里就是我们的终点站。待会我们出了这个 Waterfront Station 之后，我们就往着 West Pender Street 跟这个 Granville Street 的交叉口那边走，去搭19号巴士。Hello， 我们现在已经坐19号到了这个 Stanley Park 里面哈。那我们这边走下去就会到 Aquarium 啊 ，Aquarium。好，我们继续走下去哦。好，待会见。OK， 我们这边下去就是到 Aquarium 跟 Pavilion， 还有 Rose Garden。不一讲，我们很自由了，我们现在自由行，想做什么就做什么。我们现在在 Rose Garden 这里好多的花正在盛开，也是到了。有没有帮你照一张合照？我帮你们照一张合照，好不好？好，来。这个啊，哎，这是Rose Garden的。这个有地方都很有魅力。猜猜看这是什么地方？好多的人呢、来问一下路。来，还好吧？不，还好，反正慢慢走不急啊。这是 Vancouver Aquarium，OK， 很适合小孩子来看一些水生动物哦。对，很漂亮。哎呀，好，我们现在会从这边接到 Sea Walk 啊 ，Sea Walk 的这条路，然后我们就沿着海边走啊，顺便可以看到那个 Lion Gate Bridge， 桥底下 ，OK。环境真的是太美好，好悠闲啊，又好漂亮的风景，不会太累。来，对啊，风景很好啊。Hello， 这里就是 Sea Walk 啊，海堤步道，很多人在这边骑脚踏车，在这边走路，还有很多人玩这个水，小孩子很高兴。
到了 Lion Gate Bridge 的前面。对啊，还在都这样。哎，我们来对着镜头讲一下，还好。啊，目前还好哈，走的还好哈，还可以哈。我们现在就在 Sea Walk 上面走，就是 Sea Walk 的这个 walk 步道上面走，非常悠闲的一个步道啊。然后刚好面对着这个 Lion Gate Bridge， 在这边非常漂亮的 view， 大家有空可以来走走。这个路桥的样子看起来应该有相当久远的历史。其实一样，温哥华也是这样，很多他们国际知名的观光点啊，就反而local人就不太去，都是local人走的是这种游客比较不去的地方。我说当时这个是机会的问题啊。为什么只做3条线啊？他为什么不做4条？当时可能车子没那么。Hello， 我们现在正在穿过这个 Lion Gate Bridge 的桥底下哈，正在往这个观景台的地方走哈。这个trail我也是第一次来，没想到比我想象中好走。好，我们继续走下去喽。Hello， 现在往观景台的方向往上爬，这个坡还好，大概只有不到30度的水平，也不高，顶多就是5层楼高吧。往上走，快到了，比我想象中容易很多。好，有空来试试看喽。好，慢慢来，不急。加油，快到了，这样1层楼了。我们下一条就从这边来。来，是的。OK， 出口到喽。往左边。对。对，要上厕所。如果要上厕所要看 view 就往右边走。那先看 view 还是的，不急的话就是看 view， 看你们啦。哇，你看这个 Orion Lake， 多漂亮！Bridge， 哇，这个 view 实在是无敌海景，无敌山景啊！是不是一个很好的山水宝地啊？好，各位朋友，这支影片也到了尾声，请继续收看《仙人海客之山水宝地 Stanley Park Part 2》。See you next time，拜拜。